为8月7日开始，中国宣布暂停中国旅客来台湾自由行。想袂到即马又有新的消息，听讲9月份要开始扩大限制中国旅客组团来台湾。旅行业者私底下讲有接到消息，不过交通部观光局甲陆委会有无同款的看法，因为这个消息也无明朗。 这阵有日外潭是袂少中国旅客来台，一定拢会去行程。但是中国煞连续出招，先是宣布8月7开始暂停中国旅客自由行来台。所来旅行业者又搁接到消息，连中国团客拢要限速来台。 目前他们在就是组团社他们在揣测他们的上意的部分，说目前是会有这样子的一个倾向跟规划，但是目前都还没有任何的，不管是文字或者是正式的通知。 虽然中国官方也无正式公告，旅行业者私下已经接到消息，交通部观光局甲陆委会可是无同的看法。目前经过这一个向陆方做一些查证，目前都并没有获得正式的一个回应跟证实。就我们从主管机关公安局得到的消息是，目前中国大陆的组团社确实有接到他们。 上级的指示，准备要朝着限缩来做调整。团客是不是要限速？消息也无明朗。不过来看历年的中国团客来台人数，对2015年200万人次一路下降，2019年估计只剩61万人。再来看，在去年中国来台旅客占比，嘛对于过去40%下降到24%，但是整体国际观光的人次咧，却是增加到1106万外人，显示政府努力降低中国旅客对国内旅游市场的冲击。还没有将这一次的一个施行细则告诉我们，那旅客就觉得很纳闷都已经新闻都这样子写了你那个政府都已经公告，为什么你旅行社什么都不知道是不是你这家旅行社比较差？ 虽然政府有祭出秋冬旅游补助，但是旅游业者反映细节并无摕到，无法度向旅客交代，希望政府救观光，这脚步会当较紧的。